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文刀飞。那我们今天更新一期雪铁龙的 C3X2，在行驶过程当中，发动机故障灯点亮，重新启动之后，故障指示灯熄灭。那据客户反馈，怠速着车，发动机抖动，偶尔也会出现加速时出现异响这样的一些问题。我们先使用诊断设备读取一下故障代码，那报的是电子节气门体停止时的自适应值，机油压力调节电磁阀对正极短路以及润滑系统压力过低这些故障。那接下来我们一一的进行排查，确定具体的故障点。距离上次保养到目前为止，这个车只行驶了1700多公里，但是我们查看了一下机油液位，发现这个液位低了很多，那说明这个车出现了很严重的烧机油的一个问题。那我们拆掉油底壳之后，检查电磁阀，发现这个曲轴箱的油泥是特别严重的，说明这个车平常的养护做的并不算特别好。而且我们还发现了一个新的问题，就是链条的导链板是破掉的一个状态，那它就会出现加速异响的问题。新的导链板的话，我们已经安装上去了，那包括节气门的问题呢，我们也帮它解决掉了，电磁阀呢也已经更换上去了。所以说这款车的保养应该严格按照使用手册的要求去做，所有东西我们都已经安装完成了，目前是怠速着车的一个状态。我们也读取了一些数据，目前没有发现异常的地方。那一会儿我们再出去试车看一下。我们又重新读取了一下故障码，目前系统一切是正常的。这个车子呢，我们修好已经有几天的时间了。今天客户来复检，我们又使用诊断设备看了一下故障，目前系统一切是正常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那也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